狗狗短命都是主人一手遛出来的。今天碰到一个遛狗出事的，他说傍晚的时候他领着萨摩耶出去遛弯，快到家的时候狗子突然就倒地不起了。这主人第一的反应呢就是狗子中暑了，拿个瓶子就往身上浇水，浇了10分钟以后也不见好，然后就赶紧的送到宠物院。这个时候狗子的体温它已经暴涨到41.5度了，剃了毛之后呢，全身的皮下出血，这种情况说实话已经非常危险了，赶紧及时一顿抢救，还好坠州市抢救过来了，狗子还可以，没啥事，不过呢也花了5000多块大洋。不过大多数的狗就没有这么幸运了，狗子一旦中暑基本上就是九死一生。咱们呢总以为狗子中暑就是这个夏天天太热了，太阳太大了晒的，但还有一种情况狗子也特别容易中暑，就是说这种天气它要下雨还没下的时候，或者说刚下完雨，总感觉没有下透，还是很闷热。有的家人们看快下雨了，咱赶紧先遛遛狗去吧，但这个时候外边的天是特别闷热的，而且狗子它又矮，它底下的这个空气呢流通性不好，它就很容易中暑，或者说是那种刚下完雨但是又没下透的地下这个湿气潮气往上反，这个时候呢也特别容易中暑，很可能遛它的时候它没啥事，这个狗走着走着突然扑通一下它就倒地上不起来了。如果一旦发现狗狗中暑怎么办呢？第一时间拿水往狗狗的四个爪子上，或者拿这个塑料袋装点水，把这个狗脚泡在里面。然后呢，第二个情况就是往那个狗的嘴里面或者舌头里面灌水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往狗的这个肚子上浇水，因为狗的肚子上它基本上没有什么毛，而且呢里面也都是内脏，这样呢降温效果会更好一点。千万不要说直接就往狗身上浇水那除非是这种情况，你这边有这个水龙头，用这个流动的凉水一直往它身上浇水，那还可以。那如果说你就拿2个瓶子或者两盆子水就往它身上倒这2盆，绝对是不行的。因为这个狗的背毛它很厚，有些狗呢它是双重背毛，你给它浇一盆水以后这个狗毛它贴在身上了，这样会影响散热，它不仅不会凉快，而且出事出得更快。夏天了，尤其是这个长毛狗一定要特别注意别中暑了，因为狗子一旦中暑真的会危及到它的生命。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是，大家也要注意一下，记得提醒一下其他养狗的朋友，咱们一起来传播正能量。因为这个夏天天太热了，是这个狗狗身上的寄生虫疯狂繁殖的季节，好多狗呢最近也经常出现一些奇怪的现象，比如说频繁的抓耳挠腮，拖着屁屁在地上开小火车，你给它洗完澡之后呢还是在地上来回的打滚蹭痒，或者说是去蹭墙蹭沙发。还有的呢就是干吃不长肉软便拉稀，经常的呕吐，这是狗狗它体内体外同时感染上寄生虫了。这个时候千万别着急去宠物院找驱虫，那都是智商税，随便一次就要收你个70-80甚至100-200，以后咱别花这个冤枉钱了。今天我给大家说一个一次驱虫只需要几毛钱的办法。我养的狗用的就是这个东西，它呢就是现在很多的犬舍还有宠物店都在悄悄使用的，就这个惠生惠清清，它是体内外同居内外双驱的，只需要每天喂一次，连续喂上5天就可以了。它是专门针对狗狗体内外20多种寄生虫研发的，像体内的球虫、绦虫、线虫、蛔虫、钩虫、吸丝虫，体外的虱子、跳蚤、螨虫、虫卵和幼虫都可以。这一瓶里面有足足100片，实际下只需要吃1片，吃到2斤就吃2片1天1次，1个月连续用5天就可以了。这个惠清清，如果说你身边没有卖的，或者说一瓶要你110块钱，咱可千万别上当去买。我把正品的链接放在左下角，还有主页橱窗了，你点击我的头像就可以找到。现在就赶快给毛孩子带回家用起来吧。狗狗呢它不会说话，你早用1天它就少受1天虫子的折磨。如果说这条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记得转发给身边养狗的朋友，他们肯定会感谢你的。